中国国务院港澳办主任夏宝龙昨天为爱国者治港原则定调，称香港治理权应该掌握在爱国者的手中，更指有需要完善选举制度，阻止反中乱港分子进入政权机关。香港特首林郑月娥今天否认改革选举制度是针对不同立场的人士，他强调中央出手推动国家安全立法和政改，显示出当局拨乱反正的决心。我哋係點解會去到呢個地步，要由中央嘅層面嚟解決香港嘅政治體制，包括係選舉制度一環。夏主任已經不厭其煩咁去回顧翻喺回歸以嚟呢20多年，每次碰到呢啲比較社會上會有一定嘅爭議性咧，都係會產生呢一種嘅鼓吹仇視中央、仇視特區政府嘅言論。咁所以中央喺咁擔心嘅情況之下，為咗讓到個情況唔可以惡化到令一國兩制難以貫徹落實落去咧，係需要由中央層面嚟解決呢個問題。此外，當被問及近年司法机构处理政治案件出现争议，如何确保法官爱国及是否不会再外聘海外法官时，林郑指出，香港是一个依法办事的地方，特区也是依法施政的政府。他重申，基本法当中有详细规定，确保香港的司法机构有独立的司法权及终审权，这些条文不会受任何选举制度影响。